好，分享转到现场，刚好吼，大家看到的样片咧，就是亚白哦吼，亚白1394大戏路吼，伫去年的时节吼，入选了6部的作品哦，呢度吼就有一部吼，就是根本的骨龙头演来到现场的吼，那一开始吼，我谈到吼，嘅片名的时节吼，福合花走马街，我真嘅又惊一下，哎呦！福合花走马街，因为伫客家天使台来讲到呀，福合花走马街，因为可能伫客家天使台，尤其迄客家天使台啦吼，呀合花可能係清基本的伊咧主要的语言就错嘅。我伫客家天使台底度来播出呀，福合花走马街吼，还蛮看之前吼，可能讲哎呦，你迄挑战呀行义係冇，其實唔係啦吼，啲底度有動到神奇嘅，伊咧故事吼，動神爸爸吼來神仙本太家，做得唱呀透演老太家小幾行嘅樣片。好，这部片是我在12年上那个客家人才影像培训班的时候的作业。那时候想说，好啊，那我既然是客家影像人才培训班，我就来拍个跟客家主题有关的题目这样。那因为我太太是客家人，那我之前因为在追她的时候，就稍微学过一些客家话，所以想说好，那我再来拍我为了讨好他的爸妈。对，所以后来还有阿婆，对，所以我就想说，那我来拍我学客家话这样子。那拍着就是一定会到我太太他们家去拍一些那边的生活情景，这样子使用客家话的情形，就发现我们的小侄女就是我太太姐姐的女儿，文彤，她那时候是1年级，然后我就发现她的英文讲得比客家话还好，那我就发现这是一个有趣的，她自己有一个有趣的对比出现，然后她的学习跟我一个非客家族群的人在学客家话这件事情上，好像也有一些事情可以讨论那样，所以我就决定用这个主题就继续拍下去。哇，真劲呢！他讲要做得好，第一样片底度吼，讲条底度有刚好有看到吼，你底度做得讲起来，迄个太宁伫个福业合花母语啦吼，母语的部分，然后细年诶。其迄爸爸妈妈迄行业咩，係冇？唔過其迄舊嘅迄，其自家啲學嘅迄學英文咩，咁下啲樣片方就有看到有文同啲講伊咧演講比賽用嘅吼，佢學嘅迄英文也部分，也係清太咧對比咩，因為大家可能懂到嘅亞外就會知道學英文可能對亞沙飛方係喺國際當方，係唔係較有佢嘅競爭力咯？是啊，就是。其实我们就是第一次在跟那个文彤做，我那时候也没有想到，就随便跟他访问一下，然后就问他对英文和客家话的这学习的看法，然后我们就很惊讶，发现他讲出一些，其实应该也是从大人那边学到的，就跟主持人讲的一样，就是现在的小朋友大概家长都会让他们学英文，花很大的力气在学，那母语的话可能就不一定这样子，对，因为学习时间总会有一些。抵触嘛，对，所以其实他确实花比较多时间在学英文。那对我来说，我会觉得这主题更有趣的就是说，那文彤的爸妈都是客家人，那客家话这样的母语，最后在他的生命中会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你说在文彤的生命，在文彤的生命中，什么样低度？对，所以我在结尾的地方，大概就是一个我自己小小的看法。那就像主持人刚刚提到的，就是这个探讨母语的这种不管是文章啦，或者是样片啊、影片啊，大概都还蛮容易就不小心太严肃了那样子。对，那我其实并没有想要传达什么样的价值，但是我只想用一些影像的收集，然后结起来之后，把它集结起来之后，经过编辑之后，希望大家可以稍稍有一点感受那样子。因为真紧啊，大家吼，讲到样语言的问题吼，有上时大家会知道说。福合花做乜嘅？迄真嘅係一激發啦，你就像吼大家係有看吼，下禮拜就做得看到，下禮拜6開始吼就有1394大戲路嘅樣片，做得禮拜6嘅暗晡7點半嘅時間就做得看到，就做得大家做得看一下福合花做乜嘅啲樣片地度，係真簡單嘅方式，吼本大家知道，同到細年嘅，其實啲不開教育地度。喺野外含喺阿公阿婆吼冇老家就講合花嘅時節，有上時有喺因為像文彤佢還有出國咩吼，出國嘅時節真經講合花係做乜嘅？喺模擬堂嘅時咧嚇，聽說講英文咩吼，國際嘅語言大家安尼講咩？佢就會自家知道英文較有用。不過有上時第一講呀語言嘅問題嘅時節唔係。
讲其有用无，还是无用无，也喺部分还是也學教育佢哋，因為啲樣片啲都做得看到文童啊，佢還有沙聽吼，佢嘅屋下啲度，喺那時節吼做得講英文，那時節有講中文嘅，因為冇講合法也部分吼，係冇，也咩喺討厭啲啲度啲講嘅時間，還有時程表嘛，㗎，其实这蛮有趣的，没错。那他在自己家里，其实他可能他爸爸本来客家话也都不太会讲，所以他们确实只排了英文时间跟中文时间。但是他爸爸在影片里面有提到，就是说他们其实本来也期待，因为文彤小时候是阿公阿婆啊，然后阿胎带大的嘛，所以爸爸妈妈本来也可能期待说，他可以在跟阿公阿婆阿胎这些相处的时候，有点反应啦，对，就自然而然就可以学到客家话了。可是有趣的是，我们发现这些老人家啊，就是他们好像我观察到，就是他可能会有点担心，就是如果自己不用国语跟这个小朋友沟通，他反而可能会老人家自己反而会被孤立这样子。所以你会发现，就是能讲国语的他的假婆跟假公啊，就会跟他讲国语。那阿胎就是不会讲国语啊。后来这个阿胎跟文彤的关系，确实我观察到就是有一点疏离，对对对。那阿胎好像就被孤立的这样子。呀，同像迄大家也下啲，尤其迄读书方吼，只督导的係冇。小學你自己有督導安尼問題冇？因為只啲仲下嘅時節吼，因為像我細嘅時節下吼，就係寒暑假嘅時節吼，寒暑假嘅時節就會幫爸爸媽媽吼，就帶去唔係帶去啊，就係送去吼，就係嫁公嫁婆嘅片啊吼，就係不用撩咩吼，啲嘅只環境地度吼，冇好講，係乜嘅唔會講冇，係清少啦，唔會聽嘅啫。因為阿公阿婆啊，佢聽說就係講客話，佢唔會老人講中文，因為佢丟喺啲神法地度就係佢嘅神法企位就係講客話嘅。唔過啲讀書地度係唔係較困難一些咧？吼，小學你自己有安尼問題冇？其實即係督導吼。頭版係看到一部樣片，伊個樣片係講伊阿媽係講客家話，伊唔曉得講，孫咧唔曉得講。古時候伊跟伊阿媽唔點樣嚟溝通，因為伊阿媽唔會講國語嘛。中文係。古時候演兩個你就比手畫腳，係冇就心意相通。又咩清神氣？唔過就係細年嘅話可能會。家家就會知道啊，外公媽媽你就談唔實，唔會越來越就知道冇神氣嘅，有冇吼？就轉而就老即個談嘅是咧英文還係中文啊？啲地度吼也好客化咗嘛，個樣片地度咩清楚又做得看到安尼嘅問題。佢說也咩係討厭，同啲鋪嘅一開始冇想到咩一溜離來冇注意到嘅問題吼，你也是在這一次才看到這樣子的問題，對不對？是，沒錯。將地度嘅阿太吼幾多歲呢？今年100了，100歲，對，那時候你都看到誒，阿太有曾祖母誒吼，100歲，佢聽說唔會講中文吧？吼，不會。哇，唔講我做得看到吼啲地度啊，有談到就係啲阿太沒有講到，佢咩冇聽說細年嘅好客話係冇？佢咩冇安尼嘅想法吼？因為我也有聽到說，那地度的阿太吼，他其實好像也沒有說文彤一定要學客家話，對不對？他的態度還蠻坦然的啦。對，他好像就覺得吃也就好味。對。唔過阿太係安尼講嘅，唔過也阿婆吼，就係也細年嘅外婆，佢就有講哦，可能細年嘅吼，細時間好一種就好誒，好一種就好誒。唔過其實有懂到嘅數據啊，學者沒有講到，其實細年嘅叫好語言吼，係唔係一些好來學習係越好誒吼？對，沒錯，這個我覺得確實是，就是我的觀察哈，比較像是外公外婆這一代，就像我剛剛講，他有發現這種可能被孤立的可能，所以他會害怕，然後他就想說，那就學一種語言就好。但是就像主持人講的，我們後來觀察另外一個現象是很好，我們拍了這個片子之後啊，大概老人家們也有感覺到，就是學客家話這件事情，然後文彤的妹妹。那時候大概1歲半左右，現在大概3歲了。那我們就發現，這個妹妹在3歲的現在這個時候，她會講的客家話，會聽的客家話，比文彤3歲的時候來得多。也就是說，過去這1年多，其實
老人家们也比较愿意跟他就注意到有个问题啦，对问你吼流失的问题就错嘅。唔唔讲吼，唔知啊吼，第一摆啊吼，也客家电视台看到也嘅样片吼，来报名嘅时节吼，有乜个评审啊，对亚部样片有乜个评价冇？其實佢係接到一個樣片，大家就想講講，T 咧一定講係會講乜個喊做學下法做乜嘅，嗰種人哋想講，大概應該係客家語言嘅問題嘛，一聽個嚴肅啊，一聽個比較無趣。不過看到人哋樣片嘅時間，可能大家就嚇嘅，就嚇一跳，就想講一個導演真係冇簡單啊，就做得用按呢手法比較輕鬆嘅去講客家話嘅問題。嗰時候評審應該大部分啊，都給這個評分還蠻高的。因為剛才一開始就有講到咩吼呀，客家話做乜嘅也好，談到嘅時節吼，真正係平常時啊，啲客家電視台後面家有督導，客家話做乜嘅係一下就有字幕嘅咩，就看字幕就好嘅啊。有咁多一條嘅問題，唔過啲啊桂龍討厭地度嘅樣片吼，做得看到係啲神法地度，其實可能唔好客話咩。對人嘅成法咩冇乜嘅影響係冇錯，係冇聽錯嘅啦，嗬，係冇問題啦。唔過愛探討嘅係唔係較深嘅問題？唔假使唔講嘅話，係唔係也問你就聽聽嘅啲爸爸媽媽對於文童嚟講，對於文童嚟講啊，就爸爸媽媽會唔過佢嘅摸嘢唔摸啊，上嚟就停停嘅係冇。唔過啲地度學家一開始有講到就係清神奇嘅問題，就太年啲學客話。4年嘅第一學英文，太年係做乜嘅？我學客話咯，一開始係因為我追女朋友咩？不過你後來追到了只是怎麼會？你有冇想講我來學呢？對，確實是這樣。就是我一開始大概10年前吧，那時候我在追我太太，那時候在追女朋友的時候，就是就像主持人剛剛講的，可能為了巴結這個阿婆啊，然後跟他打牌啊什麼的，然後就是會學一些客家話。但是很快就是我在片裡面有提到，就學了一些生活的很簡單的用語之後，就差不多停下來。就像主持人講，我已經追到了嘛，有點現實一樣。但是到了他們家庭之後，也會發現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在這個家族裡面發生一些事情呢，特別是可能一些家族八卦啊什麼，他們自動就會切回客家頻道，對，會變成客語。那我就聽不懂啊，那所以就聽不懂，就好像一直不太能比較深的融入那樣子，對對對。所以我後來也會覺得說，那有機會當然就可以再學一些這樣子，對對對。真嘅啊，啲成法地度嗬，可能對無共樣嘅語言嗬，對自家會有無共樣嘅用處啦嗬。可能一討厭嗬，談嘅是客家歌謠嗬，大家啲本娘啲客家地度可能就做唔到咁樣嘅秘密嘅嗬。好，今日呢老師基本大家就1394大戲路哦嗬，上來還有乜嘅神奇嘅故事咯，定係陣時基本大家也下先來聊一下。